万里无云的瑞士更漂亮了。在瑞士的第5天，我们迎来前所未有的好天气。今天没有安排活动，相对悠闲一点。等等要去 Coop 超市大采买。不管是哪一国的游客，还是都很喜欢来瑞士买巧克力，货架上都空了。我对起司是真的不了解，它的种类太多了，是满满的火腿。我们这几天早餐都有吃到火腿。饭店早餐都会有热巧克力，然后它的巧克力粉就是这一牌子，我们觉得很好喝。从因特拉肯前往策马特的火车都需要在斯皮兹小镇转乘，搭火车到斯皮兹只需要17分钟。但我们想说，来到瑞士都还没有体验游湖，因此安排图恩湖渡轮前往斯皮兹，航行总共70分钟，游客可以在船舱内甲板上自由活动。沿途风景从狭长的水道变成宽阔的湖面，湖色从碧绿变水蓝，岸边都是度假村和小木屋，让人心旷神怡。出湖啦，这就是图恩湖。真的非常推荐来瑞士搭船游湖，不管是选择布里恩之湖，还是跟我们一样是图恩湖，这个风景都很美，而且可以放慢自己的脚步。下船了。斯皮兹的码头好美。旅行往往就是会有意外，不知道为什么去这马德的火车停驶了，但是他们都会有 information 的服务人员站在门口，然后告知你你可以替代方案就是搭巴士去策马特。
最后呢，我们搭上公车要前往Taj 呢，它是策马特的前一站。那为什么不是到策马特？因为策马特是一个无车小镇，所以我们只能到达它的前一站。至于要怎么进去策马特，我们就到时候再随机应变吧。策马特是马特洪峰下著名的滑雪小镇，全球知名度假胜地，也是一个无车小镇。画面中看到的都是电动车哦。教堂桥是看马特洪峰著名的点，很多人都会聚在这里看日出，日照金山。然后我们今晚要入住的饭店就在这座桥的旁边，位置真的很好呢。看一下我们在瑞士最高级的一间饭店，大家知道它高级在哪里吗？就是我们房间的阳台可以直接看到马特洪峰，房间也很漂亮，然后也有柜子，有储物空间。这里是全身镜 ，Hello， 我们去看看厕所吧。有一个浴缸，厕所是比较小一点，但是真的很明亮。买了这个马特洪峰纪念碑，我们找到瑞士的国花雪绒花了。这里叫做蘑菇屋聚落，然后它之所以会叫蘑菇屋，是因为这个地方长得很像蘑菇。那以前啊，他们做这个是为了防止老鼠跑上家里面，然后中间那一层呢就可以放木头，然后最下面这一层呢就可以养一些牲畜。哇，实木的菜单，这应该是我们在瑞士最后一天吃餐厅。然后它煎的熟度也是刚刚好，外熟，然后里面是红红的，然后咬下去真的很 Q， 很好吃。我们等一下要去看策马特的夜景，当然也希望可以看到完整露出来的马特洪峰。然后现在要沿着这条路一直往上走，大家应该听得出来，我有点喘。
升起来。我们已经在这里等待日出。脚架已经架好了。这是我们这几天吃过最丰盛的早餐，它连巧克力酱都是那一家巧克力店的，面包选择的种类也好多，起司跟火腿是必备的，你看看它起司的种类，这里是蛋区，有炒蛋，然后还有水煮蛋自己煮。完美的瑞士早餐。先拍这个满地上的羊大便，小心手榴弹。我们今天的原定计划是要去高格纳景观台观赏马特洪峰，但因为洪水的关系，高格纳火车停驶了。Information 服务人员建议我们改去冰川天堂，反而更靠近马特洪峰哦。我们真的是朝着马特洪峰前进。冰川天堂总共有5个缆车站。前段搭乘的是画面中的小缆车，到了倒数第2站，则换成大缆车，同时也是欧洲最高的缆车。全程风景是这趟瑞士自由行最让我们感到视觉冲击的。可以看到巨大的马特洪峰就伫立在眼前，冰河则在脚底下，让我们一起来欣赏吧。现在马特洪峰就在我们眼前，虽然它被云遮住了，然后我们会一路的往它对立面的山，坐着缆车上去。终点站冰川天堂的景观台海拔3883公尺，可以360度欣赏阿尔卑斯山群峰，也是策马特地区最靠近马特洪峰的地方。除此之外，这里跟少女峰一样，还有很多的体验设施，例如冰宫、餐厅等等。但因为山上天气变化得很快，我们没有去其他室内景点多做停留。
拜，笑笑羊。在瑞士最后一天的饭店，它就在日内瓦机场的对面。房间开箱，这几天住下来，其实他们的双人房都是2张单人房拼起来，我个人是蛮喜欢的，这样就不会有抢被子的问题。瑞士的饭店有一个好处，就是他们的柜子收纳其实都给蛮多的。这地方是厕所。我觉得超像太空舱的，哇，镜子很大很棒，空间是比较小一点，只有淋浴空间，但整体来说很干净。我觉得厕所的重点只要是干净，什么都可以。要跟瑞士说再见啦，真的要跟瑞士说再见了。日内瓦机场就在对面。我们顺利的出境日内瓦机场了。其实整个过程蛮紧张的，毕竟这是我们第一次从国外的机场飞往国外的机场。